This girls they like my slide and they call me. It started off just a touch in a cell. 伯牙结弦，布布的牙齿，不要谈，不要逼换一个闭规矩去吧。人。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拖把，你想干什么？伯牙结弦，不要谈，不要逼。收到。收到什么？哎，收到什么？爸爸妈妈只要把我爱的人，我们爱上几个人，人，我对你好。你要喝什么？布布的牙齿，伯牙绝学吗？牙齿，看懂这字吗？你要喝什么？布布的牙齿，伯牙绝学。布布的牙齿，那就给你这个伯牙绝学可以吗？可以。你要什么边什么弹？大杯中杯呢？换一个闭规矩去吧。去边色吗？大写闭规矩去，闭棍。这么冷天，那我就给你一点点冰就好了哦，可以吗？可以。好的，那就要10块钱。你这边要怎么给我钱呢？你要怎么给我钱呢？我没有钱。你没有钱。下去再拿钱。看你这么可爱，我请你喝吧，好吧？谢谢哥哥，哥哥你最坏，谢谢哥哥。不客气哦。哥哥才最帅，还说起我喝奶茶。来，拿好哦。小弟哦，拜拜。谢谢哥哥。慢走。我买到了。你买成功啦？是。买的是什么？带我看看。不知道，不是你买的是什么嘛？你是怎么跟哥哥说的呀？波波的牙诀。伯牙绝弦，伯伯的牙诀，你是怎么买对的呀？主要是哎呀！他们欺负我了是。他转身就走了，像下定了某种决心，再也没有看我一眼。冷静！看我的！你跟我去，你跟我去。我不去。你为什么不去嘛？我怕洗。不是，别玩了，别玩了，有人欺负爸爸，走，跟你去打架去。爸爸，别着急。去。干嘛？去！快起来！我说你要是扑爸爸，赶紧给我炸开呀！走，你跟我去。不去，我不去，你放弃。怕什么水啊？所以杨夫会烦你的。你为什么不去嘛？我怕洗。怕屁。哎，是这样的，其实是有人打你妈妈，有人欺负你妈妈。谁敢欺负我妈妈？走啊！我妈妈，别担心，我们一起保护妹妹。呸！那刚才你为什么不保护我呀？快点调温器。那为什么妈妈就关你的事？我是我妈妈呀，好辛苦的。罗姐，我跟你说啊，你这样子是对的，我们要把妈妈摆在第一位，是不是？妈妈是弱小的，是不是？妈妈需要保护的，是不是？爸爸是个猛男，爸爸会保护你们，知道吗？不是狗吗？爸爸是猛男，猛男开门，猛男开门，把我妈妈拿出来！你欺负我爸爸，不许欺负我妈妈！什么意思啊？你欺负我爸爸！什么意思？看好了，对不起了，爸爸，你换我妈妈出来吧。
妈妈辅导你爸爸。哎呀，我的大宝贝。爸爸，你大点一会啊！爸爸，这是发生白虎啊！哪什么？好生啊！爸爸，我陪你喝一点吧。好呀，干杯！丢掉。会有人把你看得比自己更重要，会有人发现你身上所有的好，总会有人拥抱你微笑背后的伤，让你觉得世界不算糟，总会有人放弃所有。他们俩谁是老大呀？我就是老大。我问他们俩，你问他们啊？你们俩谁是老大呀？他们说我是老大。今天你的任务给他们满期了。哎，爸爸，你知道孩子叫什么吗？叫什么呀？这个叫雪糕鸡。哎呦，铁公鸡掉了。那另外一个叫什么呀？爸鸡。什么呀？快！雪糕鸡，爸爸就是一个雪糕鸡。小鸡，你想吃什么？你跟我说，我跟你去买。你要什么宝宝？芝麻糊。你吹吹啊！谢谢姨姨。爸爸给人吃太少了，我要分一点给小鸡吃。不要吃啊！你们不好好吃，怕就找不到了。我跟你说，我带你去医院有个淘气狗，走了，这个超市的快过了，买不起。逗我小家，它是有跑啊！小鸡能吃什么？小鸡会吃青菜，还可以吃米。你放它进来，看看它吃不吃这个，好不好？谢谢爷爷，小鸡好好吃哟，不要钱哟。但是我朋友给买个鸡蛋吃吧，给你姑姑分钱。是啊。爷爷，你看有只小伙伴，等可乐，可乐等等我。就是呀，鸡。不可以，走开！手过来，筷子要拿上来。鸡鸡你没事的，我抱着你。虽然你走开，这小鸡是我的。干嘛呢？爸爸是丫丫欺负我和弟弟。在哪里？在那。那3个丫丫是不是？嗯。是欺负我女儿吗？我女儿，是不是你欺负我女儿？是不是？不行，你一大早溜什么鸡啊？不然我喜欢你觉得爸爸帅不帅？下着雨翻起海岛的传闻，普罗旺斯的诗意草痕，在那河畔看漫步的行人，我在咖啡馆里听着风声。巴塞罗那有古老的灵魂，威尼斯的水中画一座城。我会打开爱琴海的门，期待我最想要看见的人。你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像某人，我最思念的某人，我最想见的某人，即使我并不否认，我迷恋你的眼神和你给我的小小温存，认真的淡去一路风尘，很像某人，我最心爱的某人。今天你们开心吗？开心，拜拜啦！
大的离海比海岛的传闻，普罗旺斯的诗意草痕，在那河畔看漫步的行人，我在咖啡馆里听着风声，他在罗纳有古老的灵魂，威尼斯的水中画一座城，我会打开太近海的门，期待我最想要看见的人。你所拨打的电话已关。像某人，我最思念的某人，我最想见的某人，即使我并不否认，我迷恋你的眼神和你给我的小小温存，认真的单曲一路风尘，很像某人，我最心爱的某人，我最牵挂的某人，等待着你的转身，我们会冒雨狂奔去搭建世界。您现在骑马的一个习俗，哎，一起看最美好的清晨，和某人。干好了。怎么样？呀！你在急干嘛？哦。有睡着吗？是不是？哎呦，哎呦！夜深了，眼泪很长，世界总会有人把你看得比自己更重要，会有人发现你身上所有的好，总会有人拥抱你微笑背后的伤，让你觉得世界爸爸保护我。会有人放弃所有也不把你丢掉，会有人在你身边就引以为豪。开关你得开幸福。萌娃创业。开关你得开幸福。买一瓶你要啊，可以摸一下兔兔哦，谢谢个兔兔哦，还好喝的呀，来分析好。但我要饮料，给你买2瓶。爸爸跟你说，卖完这些都可以回去了，知道没有？完成任务，我们再回去。做事情要干嘛？有始有终，是不是？哎，我这边就可以买很多东西。来，这有2把。小白兔，我们一起支持天兔加油！哦，干杯！来，去消费吧。带我们去优塔买买。肯定可以啊，你自己做主。好吧，不要你买，不要滑的。姐姐，我要去优塔给你钱。你要去那里面玩吗？去那里面玩吗？但是里面玩还不够哦，不够你下次再来好不好？爸爸不够钱。那不够钱怎么办呀？没事，走吧，Let's go！一下一下，一亲爱的虎，喜欢你好久了啊！其实我要带你回家。我要去买火锅给小白兔，我要挑一口更大的给小白兔。谢谢辛苦他了。爷爷，我要买一朵花花。喜欢哪个就
拿哪个？哦哟，还那么多钱呢！我弟弟这是钱。宝贝，我还要5块钱哦，你还有吗？我没有了，我只有这么多了，可以便宜点给我吗？便宜不了啊，宝贝。那我挑个5给你吧。你好，这个饭，吃菜饭，谢谢你啊！哇！你怎么变这么窄？好多人爆炸呀！找我了。我这里漂亮的小公主。你头发的颜色真好看。哥，你今天真可爱。Hello，硕哥。啊？你知道你什么时候最帅吗？什么时候？戴头盔的时候。啊真棒！啊，好，这个送给你。啊，谢谢。哥，你去吃饭了，你知道吗？妈妈带娃辛苦啦，加油啊！我想跟你们不能是你很好，你很好，你很好。你一直以来都很好。看见你的葫芦。今天我要炒的就是美鸡鸡，好不好？猜一下我的鸡多好吃？跟着我的鸡球要去烤它，烤它，烤它，要烤我呀！烤啊！也有小鸡气球嘞！咦，你好，咦，你要不要气球？我们不要，他们会搞爆。你要不要气球？谢谢。不要，没有谢谢。 Lonely, I'm Mr. Lonely. I have nobody for my own. 加油，手机加油！气泡要开够了，手机气球你要不要玩？在这里付款哟，买1个我送你1个。好，那我买2个。谢谢爷爷，好，你要1个。我要多少钱？不知道哦。你好坏。姐姐，我来了。哦，你来了。给你送给你，拜拜。没什么大不了的。姐姐你好，你要气球吗？怎么办？你有需求？然后1个10块钱，拜拜。那付钱怎么付啊？付钱怎么付啊？小马就10了，拜拜。法在哪里啊？爸爸，我买完了。你今天挣的钱啊，30块钱。谢谢爸爸。走，去消费吧。1月5爱跳舞，走出去给乖爸了吧。我要1个外套，这个好便宜，好看吗？姐姐，我就要这套，可真有钱。那75块钱哦，才30哦，妹妹没有啦。你看，那怎么办呢？爸爸不够钱。你买了什么不够钱啊？买了一件外套，但是我不敢钱。爸爸买给你的衣服你不喜欢吗？为什么还要买外套呀？我是给妹妹买外套。妹妹啊？哪个妹妹呀？那个没有妈妈的，没有爸爸的，是和爷爷。你还记得那个妹妹啊？走吧，Go。这个是和妹妹的，这个帅一点，小小哟。这个衣服我很喜欢的哟，穿这个衣服就不冷哟。妹妹给你。你要买这两个裙，你要
Chicky, chicky, chicky. My name is Cha Cha. Clap, clap, cha cha cha. Chicky, chicky, chicky. Clap, clap, cha cha cha. Chicky, chicky, chicky. Clap, clap, cha cha cha.你他妈我他的！我姐姐可可爱爱，有点爱。这样做。我喜欢 disco， 喜欢般的风度，我喜欢 disco。我们要收摊了，爸爸，这是适合你的。我喜欢 disco disco disco。They say that life is always easier after you let yourself come undone. They say they'll give you whatever you want. They'll be waiting in the shadow of the sun, seasons out where no one's been before. Close the curtains, what you're waiting for. Now we keeping secret till I'm in the dark. 谢谢宝贝，是我的姐。好。 OK 啊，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啊？我是隻小喜，我也會咁你有咩特長啊？可我會唔會呀？先當門童啦。我要甜的好吗？可以。谢谢宝贝。谢谢妈，爸爸。谢谢。对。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可以了吗，刘姐？等一下，我马上就做好啦。遇到烦事不要慌，先把手机掏出来拍个朋友圈。爸爸喜欢哟，你喝啊。啊。就像那么这是耀眼的星星。如果思念是1块钱100包，这么便宜的？这个日露是很爱吃的，这么多1元商品可以薅羊毛的。打扮一下心情很 nice， 摇摆那喇叭鼓。给刘子试试看看他什么反应。啊？什么东西？还轻轻手当
待会去改天让你炒菜给我吃。喂，这个是真好用啊，比我在网上买便宜多啦。哇，没想到大润发这期活动这么实惠，好多1元的商品可以薅，他没事吧？小姐，你前面等爸爸，去。买了那么多东西才71.3块，今天的荷包跑出来，对了。耶！ Tonight the music seems so loud. I wish that we could lose this crowd. Maybe. 小姐，过年的你爷爷生日了吗？给你100块钱，好好给爷爷挑选一下礼物啊！让我亲亲他的脸，看我是骄傲不长的月亮，什么的爷爷呢？对了，爷爷爱喝酒，但还是个切酒在哪里呀？这个爷爷应该要给爷爷想给爷爷我先再给爷爷买点用吧。这个不错耶，爷爷的药。谢谢你啊。对了，爷爷爱喝茶，要你来。给爷爷们早餐，这个不错，哪个都是给爷爷吃吃可吧。是，必须啊！马上要去买药了。谢谢。哎，好啦。爷爷可是喜欢的，我跟你说。我看看啊，辣条、药酒、几连。真的对你信赖。哇 ！OK， 小孩天真的对你信赖。当路灯断了电，我被抽离找过去了。奥特曼，哇！你是可乐。发姐。吃大便。你的大便烫的呀！爸吃呗。当爸前看到美女，当爸后看到美女。